这是一部让人看了头皮发麻的惊悚影片，讲述了一个心理扭曲的连环杀人犯，专挑身材风韵、颜值爆表的单身女子下手，用迷药将其迷晕，随后将她们绑架到废弃的房屋内，将其残忍杀害。到底是什么原因会让他走上这条不归之路呢？故事开始，月黑风高的晚上，一个身材高挑的美女衣衫不整地奔跑在无人居住的小巷里，身后则是被一个陌生的身影在奋力地追赶她。然而很不巧，竟被一个铁栅栏挡住了去路。此刻女子的眼神里充满了绝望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头戴鸭舌帽的男子徐东出现在了女子的眼前。面对徐东的出现，瞬间让美女惶恐不安，最后竟被男子用一条带有乙醇的手帕将其迷晕，放到了汽车的后备箱里。隔天，在一处废弃的空地被警察发现了这个子，这也是本市第5起类似的案子。经过警方的调查发现，被害的女子都是一些身材高挑的舞蹈演员，从而也让警方怀疑这5起案件应该都是同一个人所为。这天，徐东再次出来作案，将目标锁定在了舞蹈演员私家的身上。经过几天的侦查，徐东开启了丧尽天良的行动，利用一场交通事故将其逼停。受到惊吓后的私家便与徐东理论起来。就在他准备离开时，徐东从兜里拿出毛巾将私家控制，挣扎许久后便不省人事，随后将他绑到了后备箱。没过多久，私家从颠簸中醒来，此刻的他才发现自己已经遭遇绑架，瞬间开始惊慌失措。就在这时，给外婆买的手机让他有了被救的机会，于是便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奈何却是一台老人机，没有定位功能，因此无法确认他所在的位置。而一旁的私家却因为情绪太过激动，让接警员无法与其沟通，不得已将专线转给了拥有经验丰富的兰姐这里。在兰姐的指挥下，私家才慢慢的恢复情绪。在得知私家汇报的情况后，兰姐怀疑绑架她的人正是最近被警方调查的连环杀人犯，于是一场与时间赛跑的救援拉开了序幕。是一个极其疯狂的连环杀人犯，专挑身材风韵的舞蹈演员下手，得手后将他们绑到一座偏僻的地方，等待这些美女的将会是噩梦的开始。冷静下来后的私家必须想办法自救，否则自己就会惨遭不测。一番寻找后，终于找到了一个铁锤，于是将汽车的尾灯砸碎，以此来寻求帮助。果不其然，私家的这一举动也得到了回报。这一幕恰好被后面的奥迪车主察觉，于是赶紧拨打报警电话。在得知私家的具体位置后，兰姐也将消息发到了就近的民警，展开营救。然而奥迪车主急于求成的举动，让犯罪嫌疑人徐东警觉，立马便到驶离高速。面对奥迪车主的举动，瞬间陷入僵局，不得已的私家再次想其他办法。幸好在兰姐的帮助下，告诉了私家另一种自救的办法，就是将衣服撕扯成条状，顺着尾灯的出口丢出去。然而却被一个憨憨看到后，竟跑去提醒犯罪嫌疑人：兄弟，你后面有东西掉出来了，后备箱。里的徐东只好将车停下来，拿出匕首威胁私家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当徐东用乙醇迷晕私家的时候，却被一个路人打断。兄弟，需要帮忙吗？没什么，小问题。哦。正当路人准备开车离开时，却发现了徐东的一些诡异行为，于是打电话报警。就在这时，徐东拿着匕首向其走来，最终也难逃魔爪。眼看自己的行踪即将暴露，徐东决定换上路人的车开始逃亡。谁知还没开出去多久，就显示油量降低，没办法的他也只好向加油站开去。就在徐东加油的时候，私家竟从后备箱钻到了后排，用手挥舞示意求救。恰好被工作人员看到，正准备开门的时候，却被徐东用钥匙控制，将车门紧锁。为了能尽快离开，徐东竟用油枪射向工作人员，随后拿出火机将其毁灭，然后驾车离开此地。而另一边的警方通过指纹找到了徐东的真实信息，根据地址来到徐东的家里，在邻居的帮助下，才知道徐东之所以这样做，竟是因为自己舞蹈演员的女友想要与他分手，受不了刺激的他才会选择报复，走上了这条不归路。
警方还在徐东的家里搜到一本相册，里面的照片令警方感到吃惊，居然都是之前被害的女子。可想而知，这些女子在生前究竟经历了怎样的折磨？这是一个极其疯狂的男子，专挑落单的美女下手。就这样，私家被犯罪嫌疑人徐东带回了住处，将其捆绑，随后就对私家展开了一系列的惨痛报复。即便私家如何求救，徐东仍然不为所动。完事后，罪犯又让私家换上了结婚礼服，与其拍照。等一切完毕后，伴随着窗帘缓缓打开，一张提前布置好的婚床出现在了私家的眼前。看到这一幕后，顿时让他察觉，接下来等待他的将会是怎样的厄运。瞬间惊声尖叫起来，最终还是在劫难逃。另一边的警方也根据汽车定位找到了徐东最后出现的位置，可搜查许久后却仍然找不到徐东的踪迹。就在这时，兰姐发现了一个密道口，随着通道走下去，最终发现了两人。而这时的私家竟被徐东死死抓住脖子。为什么你们所有人都要这么对我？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兰姐用匕首将其划伤，救下了私家。而这时的徐东就像一只饿狼一样，随之追赶出去。就在他环顾四周的时候，私家用匕首刺在徐东的背部。影片最后，正义与邪恶的较量最终以私家被顺利解救，罪犯落网而拉下帷幕。再次提醒大家，在面对危险的罪犯时，一定要在保障自己的安全后，找到合适的机会选择报警，避免与罪犯接触。另外就是提醒广大女性朋友，尽量晚上不要走夜路，注意安全。好了，故事到此结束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原片，这是一部低成本制作的影片，极速营救。